如果我告訴你，僅僅3個鍛鍊就能讓你比 90% 的同齡人更強壯、更靈活、更有功能性，你信嗎？聽起來太好了，不真實，對吧？但現實情況是，你的身體并不需要各種複雜的動作或昂貴的健身房會員。這3個練習鍛鍊到身體的所有主要肌肉群，您的腿部、胸部、背部、核心肌群和臀肌，涵蓋了所有讓您保持獨立和終生無疼痛的基本運動模式。而其他人卻讓他們的健身習慣過於複雜化。您將發現一直隱藏在眾目睽睽之下的最簡單、最有效的方法。試着想象一下，你正要從椅子上站起来，撿起地上的東西，或者在車座上滑进滑出。您的身體在您不假思索的情況下正在做的一个动作是什麼？沒錯，你在蹲。有趣的是，我們居然把人類最自然的動作之一變成了一種健身動作，有人喜歡，有人卻避之如瘟疫。關鍵是，深蹲不僅僅是為了打造結實的臀部或在健身房給別人留下深刻印象，它正是功能性力量的基礎，幫助你直到年老體健都能保持靈活、獨立和無痛。想一想，那些起身時需要幫助、難以獨立站立的老人，他們常常是因為失去了深蹲帶來的力量和靈活性。現在讓我們來談談深蹲實際上對你有什麼作用，因為它的好處遠不止眼睛能看到的那麼簡單。它們鍛鍊股四頭肌、腿後肌群、臀大肌和核心肌群。這就像一次高效的訓練，包含了4個動作。雙腿承載着你生活的每一步，保持強壯就能減少膝蓋疼痛、背部問題，避免爬樓梯時那種無力感。另外，深蹲燃燒卡路里的效果賊猛，因為它們同時調動了許多肌肉群。你也在增加骨密度，這在你變老時非常重要，因為骨質疏鬆可不是鬧着玩的。順便再送你一個驚喜，強壯的腿部意味着更好的平衡，這會帶來將來更少的跌倒和受傷。那麼，如何正確地做深蹲而不傷害膝蓋或扭傷背部呢？開始時，雙腳與肩同寬站立，腳趾略微向外側指，想象一下10至15度，就像你站在鐘錶上指向11:01分方向。保持胸部挺拔，核心肌群要繃緊，就像有人要輕捶你的肚子。當你下蹲時，想象自己像是坐回身後的椅子一樣，你的臀部應該先向後移動，而不是膝蓋向前移。下蹲至大腿至少與地面平行，或者在保持下背部不彎曲的情況下，下到你活動度允許的最低位置。腳跟用力站起來，站直時夾緊臀部。如果你是新手或遇到一些限制，這裡有一種更溫和的方法。嘗試盡力保持動作，下蹲至你覺得舒適的最大深度，保持該姿勢20秒。目標是完成3組這些靜態保持動作，每組之間休息約30到60秒。一旦你通過等長支撐建立了一定的基礎力量，就可以開始每周進行2次，每次3組，每組8到10個的自身體重深蹲。當你覺得這已經輕鬆自如時，可以在胸前握住一個輕便的啞鈴，或者增加到3組，每組12到15次。你有沒有嘗試過推開一扇沉重的門，搬動客廳裡的家具，甚至只是當你坐在地上很久時起身？所有這些日常動作都需要上半身推力，這正是俯臥撐所鍛鍊的。令人驚訝的是，這個簡單而且完全不需任何器械的運動，歷經歲月考驗，始終被認為是最有效的鍛鍊之一。這是一種被士兵、運動員和健身愛好者世代傳承下來的動作，這可是有充分的理由的。俯臥撐不挑人，它從你的實際水平出發，鍛鍊你的整個上半身、核心，甚至腿部，使它們作為一個協調的整體共同發力。無論你是18歲還是80歲，掌握這個練習都會讓你在人生的旅途中受益匪淺。讓我們來分析一下，當你做一組俯臥撐時，到底發生了什麼？因為它的好處真的非常驚人。你主要是在鍛鍊胸部、肩膀和三頭肌，這3組肌肉幾乎負責你在現實生活中所有的推動作。但這正是事情變得有趣的地方。你的核心必須保持穩固，才能讓你的身體保持一條直線。無需捲腹動作也能增強腹部和下背部的力量。俯臥撐可以增強你的肩部穩定性，這對於預防受傷至關重要。
無論是伸手去拿東西，還是在摔倒時保護自己不受傷。它們還能增強你的肌肉耐力，讓你在體力活动中不會那麼快感到疲惫。因為你在支撐整個身体的重量，所以你就在锻鍊功能性力量。這直接轉化為現實生活中的各種活動，而不僅僅是那些看起來不錯卻無法實際發揮作用的孤立肌肉。好吧，讓我們仔細看看怎麼做俯臥撐，增強力量並保護肩膀和手腕。從平板支撐姿勢開始，雙手放置於略寬于肩寬的位置，手指指向前方或稍微向外。你的身體應從頭部到腳跟保持一條直線，想象一根掃帚桿平放在你的背部，同時接觸你的頭部、上背部和尾骨。收緊你的核心，就像你在準備抵禦衝擊一樣，別讓你的臀部下沉或翹起。彎曲肘部，將身體慢慢降低，保持肘部與身體約45度的角度。不要像鸡翅膀一樣向兩邊張開，下降，直到胸部幾乎觸地，然後用力快速推起身體。如果標準俯臥撐太難，可以先嘗試高台俯臥撐。從俯臥撐的提高版本開始，將雙手放在長凳、結實的桌子上，甚至靠在牆壁上，這樣可以減少你需要承受的體重。開始時，嘗試做3組5到8個提升俯臥撐。當你可以輕鬆完成3組15次後，降低表面高度或開始在地板上進行練習。一旦你掌握了標準俯臥撐，並且準備提升難度，試試鑽石俯臥撐吧。將雙手靠攏，使拇指和食指在胸部下方呈菱形。這個變體能夠極大地鍛鍊你的三頭肌和胸部內側肌肉，同時要求更高的核心穩定性。大多數人直到為時已晚才意識到這一點。長時間久坐，無論你是在辦公桌前工作、開車，還是狂看你最喜歡的劇集，實際上都在讓你的臀肌失去活力，並且破壞你的姿勢。你的臀部可不僅僅是用來撐起你的牛仔褲的，臀肌幾乎是你所有下肢運動的動力源泉，無論是上樓梯還是從坐姿站起。臀橋絕對是最被低估的鍛鍊動作之一，不過它非常有效，能激活沉睡的肌肉，幫我們扭轉久坐帶來的損傷。這是一種看起來很簡單，實際上卻並非如此的動作，可別被這假象騙了。當正確完成時，它會點燃你整個身體後側肌群，幫你解決那些連你自己都沒察覺的問題。這不僅僅關乎美學，這是關於打造一個無痛移動、正常運作的身體。臀橋為何是改善健康與功能的關鍵動作？首先，它主要鍛鍊你的臀大肌，它是你身體中最大的肌肉群，這意味着你正在鍛鍊負責髖關節伸展的肌肉力量，這是一種你整天經常使用的運動模式。強壯的臀肌可以減輕下背部的壓力，所以許多慢性背痛患者在開始正確訓練臀肌後都能得到緩解。臀橋動作還能增強你的股二頭肌，並激活你的核心肌群，為日常活動打造一個穩定的基礎，保護您的脊柱。你在改善髖關節的活動度，長時間坐着容易讓髖關節變得緊繃和受限。你正在糾正骨盆前傾，這是一種骨盆向前傾斜，導致下背部彎曲過度的現象。而且，更強壯的臀肌意味着運動表現更佳。無論是衝着公交跑，還是周末和朋友一起運動，咱們來學習一下怎麼做臀橋，既能有效果，又不會傷到脖子。避免臀橋時膝蓋內夾或腿筋過度使用，以免受傷。仰臥，膝蓋彎曲，雙腳平放在地板上，腳與腳之間的距離約為臀部寬度，腳的位置靠近臀部。這樣一來，你幾乎可以用指尖觸碰到腳跟。用腳跟發力，緊繃臀肌，將臀部抬向天花板。在最高點時，你的小腿應大致保持垂直，你會感覺到主要用力的是臀大肌，而不是下背部。在最高位置保持穩定2到3秒，然後慢慢有控制地放下，逐步增加重量和強度，從每組10到12次開始，增加到3組，每組15至20次，或在臀部增加負重。對於高級變體，可以嘗試單腿臀橋，另一條腿伸直向前，這樣會讓工作腿承擔所有負荷，同時考驗你的平衡能力和核心穩定性。未來的你會感謝你。如果你覺得有價值，訂閱頻道並點擊通知鈴，這樣你就能持續學習，打造一個持久健康的身體。